我们来看这一行，神字，它也是一种斜向取势，而且这个字舒展、大方。注意它这种细微的势之间的应带摇接，它并没有接实了，是遥相呼应，所以这个也一样。注意这个长竖，它写的比较妩媚，而且这个曲势、曲斜势。我们看"立"字，它取收势，因为"神"字写的动感比较强，它这个"立"字写的不徐不疾。稳稳当当。而这个短撇、短促，应带这个短竖，勾比较含蓄。他们一行之中的收放，在前三个字是非常明显的。接下来，无下大支，这四个字都是几个放，但是它的放中间有收有放，单字中的收放也特别明显。我们来写无字。字数之间，它们的位置、方向，这四点之间它们的呼应，最后一点饱满有力，完美收官。下字这一横。节奏非常明显，不是简单的一横就这样过。应带回来，短竖。这一点的位置非常重要，它既没有放到这个夹角的最中间，也没有贴近哪个笔画，是稍稍的朝右下，饱满。浑圆，书写时候要注意一下。大字，舒展大方。捺滑、饱满、短促，而这个"之"字呢，它笔画之间的呼应非常明显。注意这个点儿，几乎是一个横点儿。再带出来，注意它的这种呼应。
写这个之字的时候注意下边这一捺写的力透纸背，慢慢的把它放出去。它这种放出去呢又没有是一又不是一个兼收，注意它这个放出去又不是一个兼收，它写出去的时候稍微回锋，显得饱满有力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我临的这一行。